奥特曼这位来自遥远星系的英雄，竟然在我们的小城天水被一碗麻辣烫征服了味蕾，这事儿听起来就挺让人好奇的。不过仔细想想，这也挺正常，毕竟天水麻辣烫的美味可是有着悠久的历史和独特的魅力。说到天水麻辣烫，它可不是一般的麻辣烫，这里的麻辣烫选用新鲜的食材、独特的汤底和秘制的调料，每一口都是辣而不燥、麻而不涩的完美体验。就连奥特曼这样的外星英雄也抵挡不住这诱人的味道，可见它的魅力有多大。从这件事上，我们不难看出，美食是没有国界和种族之分的。一碗麻辣烫不仅能让人们忘记烦恼，还能拉近人与人之间的距离。奥特曼吃麻辣烫的故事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。它不仅让我们看到了奥特曼接地气的一面，还让我们感受到了美食文化的包容性和普世价值。当然，作为吃货的我，看到奥特曼都这么喜欢吃天水麻辣烫，我更是按捺不住内心的激动。下次去天水一定要尝尝那里的麻辣烫，看看能不能也像奥特曼一样被它的美味所征服。总之，奥特曼吃天水麻辣烫的故事不仅是一则有趣的新闻，更是一次美食文化的交流。让我们期待更多这样的故事，让美食成为连接世界的桥梁。